是我们天上的父，天上的主耶稣基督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因着你的创造，我们得以来到这湖光山色的美丽的湖边，可以享受你大自然的风风吹拂，更因着你在创世之前的拣选，因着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宝血救赎，我们这帮原本不配的罪人得以重新的回到天父的面前，可以称你为阿爸父，可以和你一起生活在永恒的国度里面。神因着你创造教会，叫我们可以得到教导，因着你创造团契，你叫弟兄姐妹彼此相爱。神也就求你在这个时候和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，让我们愿意将自己的心打开，也求你保守吴弟兄的口，恩告他的口，叫他将你那属天的信息完完全全地讲解给我们，也打开我们每个人的耳朵，叫我们将你的信息听得清楚明白，并行在每日的生活里面。愿意我们每一位愿意将我们自己献在你的面前当作活祭，也愿意我们今天的敬拜诗歌信息化作你坛前馨香的献祭，得到你的悦纳，也求你保守我们弟兄姐妹的归途。